切勿擅自採摘藥用植物作為中藥煎煮服用或以之配藥。在服用任何中藥前，應先諮詢中醫師的意見。一些植物的根、葉、果實、種子或其汁液都可能含有毒性，可透過皮膚接觸或進食，引致過敏或中毒反應。若懷疑或出現中毒症狀，請立即求醫。金錦風、雞骨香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具異酶有病的腺體，基出脈中藥名。雞骨香，性味功能，味微苦，辛，性溫，少毒，理氣止痛，驅風除濕，消腫止痛。青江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中藥名。豬子，性味功能，甘、苦、澀，性平，澀腸止瀉，生津止渴。廣東革距蘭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附生草本，受保護植物。雞頭樹，豬仔粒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葉護生，中藥名。豬仔粒，性味功能，甘、平，清肺化痰，生津止渴，消腫。羅漢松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裸子植物，中藥名。羅漢松，性味功能，根皮，甘，微苦，微溫，活血驅瘀，驅風除溫，殺中止癢。種子及花托，甘，微溫，寒氣止痛，溫中補血。枝葉淡，平，止血。斑子烏桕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護生。天料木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護生。閩越千里光，香港原生植物，普徑，中藥名。閩越千里光，性味功能，味苦，微辛，性涼，清熱解毒，驅風止癢。小花原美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香港稀有及珍貴植物，中藥名。小花原美根，性味功能，味辛，性溫，少毒，活血鎮痛，驅風除濕。蒼白青歐風，防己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中藥名。青歐風，性味功能，苦、涼，驅風除濕，活血止痛，利尿解毒。秀毛梅、蛇抱勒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，中藥名。秀毛梅，性味功能，根，味苦，性平，驅風除濕，活血消腫；葉味苦，性微寒，活血止血。木防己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中藥名。小青藤，性味功能，苦，性平，驅風除濕，調氣止痛，利水消腫。雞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中藥名。
大計，性味功能，甘，微涼，涼，涼血止血，行瘀消腫。香港崖豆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與臟腑葉互生。